仿佛插上了舞蹈的翅膀，巡游了百年的时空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你们还记得吗？在两年前的春节晚会上，我们通过亿万观众的投票，为一对赴台的大熊猫起了名字叫团团圆圆。如今啊，团团圆圆已经在台湾安了家了，明天大年初一就要正式和台湾的游客见面了。所以动物园也特地委托我来招聘一名优秀的大熊猫饲养员，有应聘的赶紧上我这儿来报名啊！有吗？我报名！你们几位来报名？观众朋友们，过年好！好，你们都是谁呀？我是台北的相声演员朱德刚，我代表大熊猫，祝您年年团团圆圆。谢谢。我是台北的相声演员樊光耀，我代表大熊猫祝您月月圆圆团团。谢谢您。我是北京的相声演员武斌，我代表大熊猫祝您时时走猫步。谢谢。我是北京的相声演员李伟健，我代表大熊猫祝您天天有熊样。天天有熊猫可爱的模样。你倒说清楚了。我说几位啊，我这儿招聘大熊猫饲养员，你们来了四位相声演员干嘛呀？我们有经验呐。你们都养过什么呀？我养过猫，我养过狗，我养过猴，我养过我儿子。养儿子不算。不是，我是说养熊猫啊，就应该像养我儿子那样精心。哎，说的对，但是各位，你们都养得怎么样啊？好啊，我养得好。就拿我们家的那条狗来说吧，被我养的是特别的聪明，对不对呀，德刚？哎，对，你问他算术题，他都答得上来。哎，一加一等于几？二。怎么样？二乘二等于几？哟，四声，真能算呀！ 啊，这太简单了。哎，不行，你问问，随便问，你随便问。一百乘一百，叫。怎么只叫一声啊？对，你们没听清楚。问你一百乘一百，叫。哇。哇，没错吧？也对，这有什么呀？你可以接着问。2008乘2009，叫门儿。怎么敢牛叫唤了？就是啊，那也没错呀。怎么没错啊？2009不是牛年吗？懵。哦，算懵了都。没算上来，你懵了，我让你清醒，行不行？哎，关光耀，哎。就冲你这表现，我取消你应聘的资格。太好，是。老师，我跟您说啊，要说饲养动物，还得说我细心。就拿我们家那猴来说吧，就特通人性。真的，我一敲锣，它就出来。哎，真的，你看，咚你给翻个跟头，你别难为我们家猴啊。那好，给大家问声好吧。观众朋友们，我想死你们了。我们这春晚看多了呀。那什么，过年了，想吃点什么呀？下蛋公鸡，公鸡中的战斗机熬夜。下蛋公鸡，公鸡中的战斗机熬夜。下蛋公鸡，公鸡中的战斗机熬夜。行了。我现在是你的主人，你得听我的。小样儿吧你！你以为你脱了马甲，我就不认识你了？你这怎么话这么多呀？给我闭嘴！闭嘴！为什么呢？为什么呢？这是为什么呢？你别为什么了！我说各位啊，这养大熊猫可得了解它的心理习性，比如说。大熊猫要是郁闷了怎么办？我可以唱歌逗它开心呢。唱歌？你唱什么歌啊？哎，多么该多么该，我打开冷冻安排，多么该多么该，东亚贫富的招牌，多么该多么该，一杯我一脚踢开，哈！我使用双截棍，呵呵哈嘿！我使用双截棍，呵呵哈嘿！好。
唱的不错，谢谢。白忙活了。怎么了？大熊猫听不懂啊。怎么听不懂呢？知道大熊猫在哪儿长大的吗？四川呢。对呀，你应该用四川的方言演唱这首歌曲，大熊猫才喜欢听呢。可是四川方言怎么唱双截棍呢？哦，四川话就不能说是双截棍了。那怎么讲？双截棍儿，双截棍儿。干什么不能说干什么？那是干啥子？干啥子？这有意思。给他来了四川版的双截棍，听你的。干啥子？干啥子？可打开任督二脉。干啥子？干啥子？我已经把你一脚踢开。还是用双截棍吼吼哈嘿。还是用双截棍狂狂狂狂。还是用双截棍狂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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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狂说到这语言啊，你们真不知道、啊、大熊猫在送去台湾之前，咱们的四川熊猫基地啊已经教他们听闽南话了。哎呦，董卿，我这闽南话说的是最好的，我要一教这大熊猫哎，你们俩什么毛病？我说伟健呐、啊，你的闽南话可说不过我们呐、哎、这茬吧，你看看德刚啊，给大家示范一下正宗闽南话。好，天公团团圆圆，要来个台北的动物园跟咱团圆啊！唔知是团团来团圆，还是圆圆来团圆啊？不管是团团来团圆，还是圆圆来团圆，只要团团圆圆来个台北，就代表咱台北会使个团团圆圆来团圆啊！为什么团团圆圆？何叫团团圆圆？因为一个叫团团，一个叫圆，不管是叫团团还是叫圆，只要团团圆圆来个台北，就代表咱台北个代表人民团团圆圆。谢谢哥哥、哎、你这闽南话说的太标准了。谢谢谢谢。哎，他刚才说那什么意思、哎、一句没听懂。嗨、哎、那你喊什么好啊？我觉得他不容易。你就是瞎起哄、哎、你都听懂了？当然甭吹，翻译翻译、哎、你听着，听说团团圆圆要到台北动物园，大家提前订票组成了亲友团，亲友团的团员过年要到有团团圆圆的动物园去看团团圆圆，如果团团圆圆不到动物园就看不到团团圆圆，亲友团的团员就不去没有团团圆圆的动物园去看团团圆圆，只要团团圆圆来到了团团圆圆的动物园，亲友团的团员一定要去有团团圆圆的动物园去看团团圆圆，海峡两岸看团圆。脑袋都憋死了，死了也是我合适，还是我合适，还是我合适，别争了，别争了、嗯，你们四位都合适，当饲养员，逛动物园，啊，咱们成游客了，白忙活了，哎，没白忙活呀，嗯、咱们可以在这里呀、啊，给团团圆圆送上新春的祝福，好，祝他们在新的一年里快快乐乐、健健康康、和和睦睦、平平安安。